欢迎回来，感恩您点进来我的视频。今天我们来做吞拿豆腐饼吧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吞拿豆腐饼，个人认为好像在吃某个我很喜欢的鱼的午餐肉一样，但是可以吃到很香的豆腐香味，真的很好吃。吞拿豆腐饼因为是烤的，所以少油更健康哦，吃起来边边角角酥酥的，而里面是嫩嫩的口感，也很棒呢。赶紧关注我的频道，顺手收藏食谱了，不然还真怕你找不到我了。材料：豆腐、吞拿。吞拿我是用这种没有酱汁的吞拿块哦。取出嫩豆腐倒入碗内，取出嫩吞拿鱼倒入碗内，浸泡吞拿的油可以不用倒入，随意就好。撒上手磨黑胡椒粒，一茶匙蒜盐，两汤匙面粉，扎匀，烤盘铺上铝箔纸，淋食用油，用汤匙把豆腐泥铺在铝箔纸上，记得豆腐饼之间要留空隙哦。像这样就可以了，是不是很像一朵朵的白云？剩余的豆腐泥可以倒入另一个烤盘内烤熟。送入烤箱180度烤15分钟左右。15分钟了，朝上的部分已经烤得差不多了，给豆腐饼翻个身，底部就像这样，还没有烤好哦。180度继续烤15分钟左右。
拿豆腐饼出炉了。看了就很有食欲哦。这个食谱也可以用煎的方式哦，真的超简单的。喜欢吃重口味的朋友可以加盐和鸡粉，加胡椒盐也不错哦。豆腐的蛋白质含量丰富，且属于优质蛋白质，易于被人体消化吸收，它的高氨基酸和蛋白质含量使之成为谷物的补充食品。也有研究表示，多吃豆腐可改善血压水平，还可减少更年期症状。根据营养学杂志在2015年发表的一项研究，科学家发现，吃高蛋白的大豆食物会感觉更饱，减少饥饿感。女性更年期常出现不舒服的症状，像热潮红或盗汗，甚至还有体重增加，可吃些豆腐和大豆食物来帮助对抗与更年期有关的增重情形。研究表明，每天食用大豆可能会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，包括体重和总胆固醇。对了，如果您在寻找豆腐食谱，欢迎到我的豆腐系列看看吧，哪里目前有130个美味豆腐食谱，而且还会不断增加新食谱哦。我的频道有3000多个食谱，一定有您喜欢的食谱哦。不懂要煮什么，就翻一翻看看找灵感吧。我每日都会上传双语视频食谱分享给大家，中午是中文视频，晚上8:30为英语版本，欢迎大家关注收藏食谱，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，那么就不怕找不到我了。我喜欢简单食谱，因为我相信美味的食物一定要简单，可以快速完成，毕竟每天的事情已经这么多了，对吗？我每天都会分享美味食谱，不要错过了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一个视频不见不散了。